川普去年第2次当选，美国很多的年轻人都感到很绝望，觉得这是美国社会的一次倒退。但其实单单用倒退这个词并不足以解释其中的本质，这背后真正代表的是美国2大阵营之间一场越来越深的价值观的分裂。我是 Kimi， 今天呢，我就根据美国哲学大师 Ken Wilber 2024年的新书 Finding Radical Wholeness 中的内容，来跟大家聊聊当今美国社会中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自由主义和平等主义的分裂，以及这种分裂是如何重塑了美国政治中的新左翼和新右翼。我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自由主义和平等主义。自由主义强调的是公平的机会，也就是说每个人都应该有公平竞争的权利，就像奥运会，每个有资格的人都可以参赛，不能够因为种族、肤色等等原因被排除在外，这就叫公平的机会。而平等主义强调的是同等的结果，不仅要确保有参与的机会，还要确保结果是平等的。比如同工同酬制度，美国在女性平权运动之前，男女做同一份工作，女性的薪酬是比男性要低很多的。现在呢，男女做同一个工作就得到同样的报酬，不能说因为你是女性就比男性要少拿20%。关于自由和平等的区别，我在上一期视频里有更详细的讲解。那么这2种理念呢，听起来都很合理，但是实际上在实践中产生了巨大的冲突，甚至导致了美国政治版图的重新洗牌。平等主义在60年代的美国其实是非常进步的理念，它的兴起帮助美国社会实现了多个平权运动，比如黑人、女性、同性恋等群体都在这些平权运动中获得了更多的权利和尊重，这是历史性的进步。但是在过去20年里，平等主义正在逐渐的变得绝对化和极端化，它变成了作者所说的破碎的平等主义，也就是极端的、不容置疑的、非黑即白的平等主义。而这种绝对的平等主义也变成了美国文化战争里一股主导力量。在美国，这种绝对的平等主义主导了美国社会的多个关键领域。在学术中，它在人文社科学科类占绝对的主导，也正在逐渐的侵占工程类学科。在行业中，娱乐和媒体，也就是好莱坞和美国的主流媒体，也是绝对的平等主义的阵地。它主导了政治正确、身份政治以及很多极左的政治主张。身份政治的初衷本身是好的，他们是希望给少数群体提供更多的机会，但是如果他们开始以性别、肤色或者性取向等因素去限制其他一些群体，比如如果某个行业男生比例很高，就开始打压男性，或者刻意多招一些女性，又或者在哈佛，因为亚裔学生的成绩普遍比较好，就刻意提高他们的录取门槛，那么这其实只是把歧视从原先的弱势群体转移到了另一个群体。那么这种绝对的平等主义就和他们本身反对的种族歧视、性别歧视等等就没有什么区别了。这也是为什么有时候美国的极左被称为退化的左翼。作者说，它成为了一种新的极端主义宗教，绝对化、不容置疑、非黑即白。他们认为一切结果的不平等都是因为歧视和压迫。在他们的世界里，这些和个人兴趣和目标的不同没有任何关系。在他们的眼里，只有受害者和压迫者。当他们到了这个阶段，他们就跟他们自己批判的那种白人至上的群体没有区别了。作者说，这是美国内部文化分裂和冲突的一个主要原因。说到这里，我想顺便提一下左翼和右翼这2个词的来源。这2个词其实来源于法国大革命时期，在当时法国的议会里，保守的旧贵族坐在国王的右边，他们想维持现状，保护传统；而那些新兴的主张变革的人坐在左边，他们想要平等，想要变革。从那时起，右翼就代表保守主义，左翼就代表进步主义。在美国几百年的历史中，很长一段时间都是由左翼自由主义和右翼保守主义组成的。但是在这几十年里，美国的左翼和右翼的政治主张都发生了很显著的变化。旧的右翼保守主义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都存在性别歧视、种族歧视、同性恋歧视等等问题，他们享受特权，也想保留特权。
而旧的左翼自由主义是理性的，他们相信科学而非宗教，他们崇尚个人自由和公平的权利。这里说的是公平的权利，而不是同等的结果。公平的权利现在听起来很稀松平常，但是它在刚被提出的时候是很具有颠覆性的，因为在以前只有特定阶级的人才享有权利，比如在美国建国初期，只有拥有土地的白人男性才有投票权，女性、黑人等等都是被排除在外的。比较讽刺的是，自由主义刚出现的时候，所谓人类普遍的权利，这个英文 The Universal Rights of Man 当中的这个 man 其实是特指从欧洲移民过来的白人男性，然后这些权利是到后来才逐渐普及到了黑人、妇女、同性恋等少数群体，直到现在的跨性别群体。而这些权利的普及确实离不开平等主义的功劳。平等主义在60年代开始出现，它宣扬的是一种跟自由主义非常不同的公平，不再是公平竞争的机会，而是平等的结果。平等主义本质上是从自由主义演化而来的，但它的出现却让美国很多的左翼自由派感到非常困惑。几百年来，美国的左翼都代表着自由、公平竞争的机会，而60年代出现的新左翼却代表的是严格的平等、同等的结果。旧左翼和新左翼有几个非常重要的区别。旧左翼强调的是个人权利，比如每个人都应该有公平的机会，而新左翼强调的是群体的权利，比如某个群体作为整体应该在社会中得到什么样的结果。旧左翼支持民主和个人选择，而新左翼更倾向于社会主义和公共服务。旧左翼关注个人的正义，就是说每个人是否得到公平对待，而新左翼则关注社会的正义，他关心各个群体在社会中的地位和结果是否平衡。这些差异看似很细微，但是在实践中却产生了巨大的分歧。有一些无法适应新的平等主义的民主党人会说，不是我抛弃了民主党，是民主党抛弃了我。平等主义逐渐地取代了自由主义，成为了民主党的新政治主张。而更有意思的是，自由主义开始被新一代的共和党人所拥护，成为了新右翼的政治主张。这个转变听起来不合逻辑，但是作者说，这个其实并非巧合。左翼民主党一直代表着先进的政治理念，而右翼共和党则一直是保守主义的代表。在以前，自由主义是先进的政治理念，被旧的民主党人所拥护；而在过去的几十年，平等主义成为了更先进的政治理念，被新一代的民主党人所拥护。而相比之下，自由主义就变成了保守的政治主张，也就自然的被新一代的保守的共和党人所拥护。这些新右翼在美国常常被称为华尔街共和党人，为什么呢？因为华尔街非常拥护自由主义，他们需要的是公平竞争的机会，而不需要同等的结果。在言论自由问题上，两派的分歧也很明显。新左翼认为，如果会伤害到某些群体，就应该反对某些言论。他们认为仇恨言论不是言论自由的范围，尽管说最高法院已经判决了仇恨言论也是言论自由的保护范围。而新右翼则支持更广泛的言论自由。你想，如果你我都同意彼此所说的，我们没有冲突，那这些言论也不需要被保护。而言论自由，他们认为保护的正是不同的声音，即便这个声音带有攻击性。现在美国的大学、娱乐、媒体等等行业都是被平等主义所主导，而他们当中很大一部分都是作者所说的破碎的平等主义，也就是极端的退化的平等主义。这个退化的点在于，他们倾向于认为一切跟他们政治理念不合的人都是纳粹。这种二元对立的思考方式本身就是一种倒退。作者说，这种破碎的极端的平等主义没有办法让美国或者全世界凝聚起来，它只会造成更多的两极化和暴力。但是意识到问题的存在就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意识到，无论是极左还是极右，任何形式的极端主义都不是答案。真正的进步需要的是相互的理解以及不同价值观的整合。
那么你觉得自由主义和平等主义可以怎么样被整合为一个更完整的价值观呢？我在之后会做更多的分享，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跟我留言讨论。OK， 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